声母练习一，爱听广播播播播，脸盆泼水泼泼泼，两个门洞摸摸摸，一根拐杖拂拂拂，小马跑路嘚嘚嘚，伞柄朝下嘚嘚嘚，一个门洞呢呢呢，一根棍乐乐乐，美丽白鸽鸽鸽鸽，可爱蝌蚪磕磕磕，一把椅子呵呵呵，一只母鸡鸡鸡鸡，七个气球七七七，切开西瓜西西西，蜘蛛织网织织织，爱吃苹果吃吃吃，一只狮子狮狮狮，快乐度日日日日，老鼠偷叫滋滋滋，花炮点着呲呲呲，春蚕吐丝丝丝丝，一根树枝一一一，漂亮房屋屋屋。